没了，不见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刚才对把它给移除掉，所以我们再重新真正安装。来，再回到档案总管，档案总管。好，你开任何一个，然后来安装，一样，哪一个都好，刚才那个也无所谓。然后我们这次才真正在安装哦，因为刚才等于在移除旧的，因为旧的不行嘛，就怕你上一次可能某一个按错，还是他突然间电脑怎么了，硬碟怎么了，他怪怪的，就只能先移除。那个很无聊。这样谁在很无聊？哇，下雨喽！我就想说，下雨如果我开冷气，就觉得里面很浪费冷气的那个，因为是闷。所以还想说我到车库。好，下一步，哎，对，来下一步，对，下一步，然后这边就等待咯。我这边的雨变大了，这样子还清楚吗？那个40号，我的声音，哈，我的声音现在清楚还是很模糊，很恐怖？不啊，就清楚。清楚的，因为现在我这边的雨水变大了，而我家那个上面那个遮雨的，它会有那个不就下雨的声音嘛，然后就不，所以我怕我讲话你听不清楚啊，所以我的声音刚是听的是清楚的。对啊。哦，那还好哎，我还以为我下雨的话，我可能就 GG 了，我就要再搬进去了，然后我就要开始聚热了。好，来，那你再回到桌面，桌面应该会有那个软体了吧？希望它可以。我看，哦，还是一样哦。出了。还有一个方法，来，你回到档案总管。等一下哦，西槽，西槽，西槽，左边栏位的西槽，左边的栏位西槽，猪槽的那个西哪里啊？西槽了 ，Acer，糟糕了。啊，这个哦。嘿啦，你呢？我刚刚我第一跟305班第一讲话，我动不了。等一下哦，慢一点。来，右边有3个，我们串一下。第一个 Program File， 程式的档案，上面一点，上面有资料夹。哎，下来一点，中间那里 Program 就是那个软体程序。这个。File， 要按下去，因为在这几个资料夹的某一个，我们按更原始的看行不行？这里有没有找到刚才的 Pascal？ 你帮我看一下，因为这里画面有点小，你这个也无法放大。好像没有哦，没有看到 Pascal 这几个字，Spark View 这几个字有没有？好，那再跳出去，它的上一层，来，它下面还有一个X86的，有没有看到一个X86？这个。好，来，对，进去。来，这里再找一下，没有 Pascal 还是刚才的 Spark View 啊？有，我看到一个。有，来按对，来下面第二个 Spark View， 第二个，这里看有没有那个点 ESE 的执行档，来往下哦，往下哦，有一个，来，倒数第二个，来按，干嘛想去？还是不行，来倒数第3个，好，按确定。这个奇怪了，为什么不行？再按那一个，这个就是另外一个点 ESE 啊，对，按那一个。好吧，你的我投降，你的真的可能另外一台电脑，这样我也不知道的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。好，那你的我没办法帮你，可能就是像刚刚有同学讲的，可能点。哎，谁要说可能是防毒了，可是应该不是哎。我不知道，不然那个40号，你把防毒软体关掉，你自己再看能不能打开那一个档案室，看好不好？因为有些人是安装的时候就有问题了啦。不行哦，那就没办法，因为那个少的那一些东西我也看不懂。那可能对你可能看有没有到时候其他的电脑或者是点。那我可以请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有手机吗？有啊。那你下次下载用手机下载，因为我下次我会让你们手动输入，或者等一下我会跟你们讲手动输入，然后我就不会一直要下载我的资料。那我刚才只是想说，
下载资料，然后看看怎么样。对。可是我用手机下载过。诶，他45号 po 了一个网址是怎样？没有，我刚刚40号，我刚刚的意思是说4K video download 打开来，诶，它会遗失的解决方法。那个40号，你可以看一下那个谁啊？那个45号 po 了一个东西，哦，你自己再看一下。那我现在可能那个我也没有办法帮你了，因为11号还说可能是把它删掉，最好装掉防毒软体重灌等等等，这个可能只能试了。所以40号你要看45号的跟11号他给的建议，你自己再试了。那如果不行，我会建议你下一次你手机直接安装，因为我会告诉你的是，我们直接手动输入数据，所以手机慢慢输入也没关系。又同时你可以用你的账号登录手机跟电脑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